脱皮，辣酱，虾黄。捞汁虎虾，这大虾真大呀！灵魂大虾脑，超大炭虾，
虾。这头真大。偷偷吃个大龙虾，你们猜这个基因，今天咱们再次奢侈一把啊！这个蒸了半个多小时，这个太棒了，把它吃完。吃原味的吧，应该蘸点小辣油有灵魂，但咱不蘸了，下去悄悄吃，不给我老公吃。
有点吃饱了。三个人够吃了。太硬了，这啥？这龙虾肉太 Q 了。牡丹虾。好鲜甜，满头子冰虾啊，这个是花头的，这个是纯红头的。花头是海藻，胃破了，胃里的海藻露在头上了，这个不影响食用。实惠赚的，花头带籽率也占到80%-90%。北极杯。